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今天我们给大家带来一期特别的节目。我们在加州的伙伴小爱大神最近提了一台特斯拉的 Cybertruck， 相信很多朋友对这台车都特别好奇。今天我们就以第一视角来带大家深度体验一下这台车的外观、内饰，还有一些外面看不到的细节。好，我们开始吧。终于拿到 Cybertruck 实车了。今天我想记录一下我自己的对这台车的主观感受。先看一下外观。这个外观设计仁者见仁，智者见智，我个人还是非常喜欢的，非常有未来感。尽管这个车的外观设计实际上是对原版的 concept 有了很多妥协，比如说最初的设计是没有这个巨大的雨刷器的。然后也是没有倒车后视镜，但是这不影响它整体的一个结构，看起来还是非常的炫酷。OK， 下面咱们来看一下车身内部。开车门的方式很特别，点一下这里，然后就可以拉开车门。内饰的话非常有未来科技感，然后有个非常大的中控屏幕。座椅的实际感受还是非常舒服的，然后标志性的全景天窗，后排车门可以开到90度，后排的头部空间非常成问题，因为它整体造型的设计后面是溜背的，然后我是1.8米左右的身高，然后我的头会如果我坐到后排的话，我的头会touch 到这个顶上的全景天窗，但是我觉得坐女孩或者是小朋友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后排有自己的独立的中控屏幕。Cybertruck 的这个尾部或者 bed 设计也很特别。然后首先这里有 button， 我们可以把尾门打开，然后可以把 cover 收纳起来。这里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尽管这个车的外扩尺寸很大，但实际 bed 的空间并不是特别大。无论是长度还是宽度，待会儿我们可以找实际尺子去测量一下，到底这个空间有多大。这个 bed 的纵深长度是6 feet， 然后宽度大概在50 inch 左右，4 feet 多一点，然后深度在1 feet 半，也就是18 inch。所以根据它的外扩尺寸来说，我觉得空间利用效率并不是特别高。这台车使用的是20寸的轮毂。轮胎尺寸是285/65/220，相当于是35 inch 35英寸的轮胎。这里我们向上滑动，实际上车就进入了前进模式；向后滑动就进入倒车模式。在前进模式的时候，实际可用反光镜实际上是在屏幕上，而不是在这里，因为后面你的后斗已经被 cover 遮挡住了，所以你什么都看不到。就车的整体驾驶感受还是非常开着非常舒服，然后同时它拥有足够的动力，应该是600多 horsepower， 710 foot-pound torque 的扭矩。而且因为它独特的外观设计，基本上在任何时候，你碰到会车或者周围的行人都会向你行注目礼。这个车有巨大的前风挡，但实际上它只有一个雨刷器，一个巨大的雨刷器。我们一般家庭买皮卡呢，就是有不同的需求，但是我个人总结的5点就是：第一个就是拖拽，因为皮卡具有比较强大的拖拽能力它可以拖船、拖你其他一些玩具这是一点作用。还有一点就是它装载能力非常强大，它有个后斗，所以说有时候比如说我们买一些家具或者建筑材料，可以直接放到后斗里边。然后还有一点对我非常重要，就是越野能力。因为我们可以开着皮卡去，比如说一些非铺装路面，然后可以带我们去更远、人更少的地方，进行一些户外活动。一般来说，皮卡都拥有比较强大的四驱系统和比较高的这个 ground clearance，所以说这个越野能力也是皮卡购买就是选择皮卡的要素之一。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这个外观。很多人喜欢皮卡的造型，我个人是比较喜欢皮卡车的造型，看着比较粗犷，而且比较大气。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这个车辆的驾驶，这个尤其是针对这个 Tesla Cybertruck 来讲，就是它的驾驶感受非常好。
它非常动感，同时它拥有强大的动力，开起来像一个运动型轿车，同时它的转向也相对非常精准，而且它的转弯半径非常小，让你的这个驾驶起来感觉体验还是很爽的。这里我们会尝试掉个头。很轻松的掉头就过来了。但是至于这5点中的前3点，我觉得 Cybertruck 做的并不是特别好。第一，拖拽，对吧？拖拽，Cybertruck 它拥有比较强大的拖拽能力，但这个问题呢是它在拖拽 trailer 以后，它的续航里程大大受限。现在我们看到它标称续航里程大概是340 miles 左右，但如果实际拖了 trailer 以后，TFL Truck 做过测试，我忘记它具体拖的 trailer 是多重，但是它拖完一个 camper 以后，实测的续航里程大概只在100 miles， 甚至不到100 miles。这基本上对一个户外或者露营爱好者来说，等于你哪儿都去不了。第二就是装载能力，就是受限于它这个炫酷的外观吧，无论是装载人还是装载货，它的装载能力都是有限的。这个 Cybertruck 的后排空间呢，可以用来坐女孩或者说是小朋友，但是一个就是比如说正常尺寸的成年男性，像我的身高大概在1.8米左右，我坐到后排的话，就是头会直接碰到顶部的这个天窗，并不是特别舒服。然后说到货物装载能力呢，因为它外形的限制吧，尽管它这个 bed 有6 feet 的长，但是它相对来说非常窄。而且它这个有它这个斜盖这个设计吧，你将来做其他拓展，可能没有传统卡车那么方便。Cybertruck 相当于你把它后面的 cover 降下来以后呢，因为它是个斜行，所以它就牺牲了很大一部分装载空间。电车很大的一个问题就是它的续航里程，我看到现在显示的续航里程是278，但实际上我觉得它不能反映真实的续航里程，因为很多时候它比我们实际驾驶的距离要掉得快的很多。比如说我们从 Tesla dealer 开到家，实际只有6.5 miles， 但是它这个续航里程掉了40 miles。同时比如说在车内你使用用电器械，比如说听歌，同时这个电也会掉得比较快。昨天晚上因为我新拿到这台车，我想研究一下中控。昨天晚上我们在车里边花了10分钟左右的时间，然后它的续航里程就掉了5 miles。OK， 现在我们来聊一聊这个车的一些越野配置和这个它越野的潜力，以及改装的这种潜力。首先我们来看到它使用的是空气悬挂，然后空气气囊在这看到十分明显。我个人并不是空气悬挂的粉丝，因为空气悬挂就是在它高度 lift 到最高的这种情况下，实际上车辆的行程，这个4个轮子的行程是非常有限的。就是说，如果你遇到障碍物的时候，一侧车轮抬起，可能另外一侧车轮就已经悬空了。然后我们再看一看它使用的材料，这里确实我觉得有一点单薄。作为一个7000磅的卡车，你看到它的上支臂只有薄薄的一层铁片，这是它的上支臂，只有一层铁片。我们看一下前桥下支臂的结构下支臂是铝的，然后这里有一个塑料 cover， 我觉得这个 cover只是为了这个 aerodynamic， 就是空气动力学，应该没有什么实际的保护作用。然后前桥的转向拉杆实际上是非常纤细，我个人觉得不太适合做越野之用。前桥半轴也是非常细，非常细。后桥半轴其实很粗壮的，一会儿我们可以看到。然后这个整个下部的 skid plate， 这应该是保护电机的，但这大概只有1到2个毫米厚的铝板，非常1到2个毫米厚的铝板，我觉得经不起任何碰撞。OK， 我们来看一下后桥的结构。后桥的下支臂是钢的，明显看着要比前桥的下支臂要粗壮，然后也有一个塑料护板，然后因为后桥也带有转向，所以你看后桥的转向拉杆在这里，然后明显后桥的半轴要粗壮很多。
后桥同样也是用的空气悬挂，空气气囊可以看到在那里。但是后桥的上支臂一样，也是一个钢片，感觉也并不是非常强壮。这是后桥的电机 cover， 可以看到也是一个非常薄的铝板，基本上没有任何保护作用。从后桥我们过渡到电池护板，中间的部分我猜应该是电池护板。电池护板是钢制的，然后厚度比电机护板略厚，但是也就在2个毫米左右，也并没有很厚。也就是说，我觉得整体底盘的强度，应该是比较脆弱的，可能不能用于实际越野用途吧。OK， 我们来看一下 Cybertruck 的前杠。前杠这一部分是纯塑料的，然后前唇的 skid plate 也是整个一块塑料，这一部分也是整个一块塑料。我们来看一下 Tesla 的后杠，这个后杠看起来远观我以为是钢的，但其实是塑料的，是一块巨大的塑料。然后下面其实它的 overhang 非常低，这有很大的一个塑料的 package， 我不知道它具体 cover 是什么东西，但是它造成的就是后部的离地间隙其实是很低的。而且要记住，现在整个 Cybertruck 已经 lift 到最高的一个状态。对比一下3台越野车，左侧是牧马人 GL， 中间是 Cybertruck。Cybertruck 目前我已经 lift 到最高了，因为它是空气悬挂，可以调节3个档位，现在已经是最高高度了。这一侧是Ram 2500， 这是一台 Diesel Truck， 6.7升 Cummins 柴油发动机。Cybertruck 在2500面前看起来还是略小一些。最后总结一下 ，Cybertruck 的设计非常与众不同，非常前卫，非常大胆，在街上回头率超高，同时驾驶体验也远远超过了一般意义上的卡车或者是这个 pickup truck。但是与此同时，它确实牺牲了一部分实用性，比如说后排的乘坐空间、越野能力、装载空间，包括航程。但总的来说，它有它就是非常特别的地方，也有它的一点点不足，还是作为家庭用车或者说猫 crawler，我觉得还是值得拥有的。